菜啊你？好，我们还没，你看鞭炮大家都会怕，你看我们站在旁边的这些虎爷兄弟们、虎爷弟兄们是所有的威猛。掌声鼓励！哇，我们的第二次的一个炮战。大家可以在现场有感受到我们虎爷将军我们虎爷将军的一个威猛。所以我们这一次我们消防会一行团由我们的龙哥，我们的团主也带领我们的一个一行团的所有这些炉下众弟子以及善心大德们一起到这个地方，也非常感恩我们的北港虎爷将军那里侯雅炯军在上次我们一行团在松山绕境的时候大力支持，来跟我们共同参加绕境的一个活动。所以在今天也特别在现场准备了我们的炮镜。那在这边有一个好消息要告诉大家，虎爷将军既然来到了我们的内湖，所以也特别准备了一个 special， 在我们等一下勒跑完之后，在前方会让大家认有它。这个东西非常的难得哦，在我们虎爷将军的一个教下过了之后，可以让我们在未来的一年相当的顺利。那也是要感谢我们所有的乡亲好朋友们，在下雨天还能够来到现场，不畏风雨的给我们这一次我们的内湖妈祖以及我们北港朝天宫天上圣母，还有我们虎爷将军我们祈福绕境的大力支持。所以等一下我们的虎爷将军特别在我们的前方。要让大家认它这个东西，这个是非常的难得。除了可以让你在未来的一年里面平安顺利以外，更可以让大家一样，在会给它之后，一切事业顺利，身体健康哦。所以这个可以说是非常的难得。好，那我们现在马上要进行的是我们的台北市动消防会义星团的第3次的一个炮战，就也特别感恩我们虎爷将军在我们这一段时间对我们的一个照顾以及支持。所以麻烦我们所有的乡亲老朋友们尽量往后靠。我这边不能站哦，不好意思，有点危险。所以麻烦各位也注意一下自己的安全。那我们有拿雨伞的人也注意一下自己的一个，麻烦我们所有的一个人员注意一下自己的一个雨伞的一个安全哦。好，我们现在虎爷将军即将要进行的是我们第三波炮战的一个仪式。对喽。好，我们所有的好朋友们，麻烦我们请小心坐，由我们的消防会的兵工来为我们进行第3次。好，由我们的竹风武士的兵工为我们点燃第3次的炮战，我们谢谢。好哇，我们的虎爷，经过这个是我们第3次的一个炮战的一个部分。好，那个灰烬飞下来的时候，麻烦各位也要小心一下哦，因为它有时候会有一些小火，所以各位要小心一下自己。那在这个地方，我们接下来马上要进行的还有相当多的一个炮战，以及我们的一个北港最大特色，就是由我们挖出的巴嘎宾纳我们的离炮队准备要我们进行的一个离炮，让大家来看一下我们北港不一样的一个特色。那其实大家也可以看到，我们在这一次我们的那个除了特别邀请到北港妈祖以外，有我们的虎爷的这一个团队也来到了一个现场，所以让各位也可以尝试看一下，就是我们南北宾纳跟北宾纳对于我们的一个宗教的一个热衷之后，以及我们对于宗教的一个崇拜的不一样的一个改变，让大家去感受一下南波跟南欧中巴嘎宾纳，每一个人不为我们的这一些鞭炮之后以及这些火焰，所以来感受到我们的一个行程。那我们现在非常感恩我们的北
北港朝天宫跟洪雅炯夫啊，我们的一个暂时驻驾，在我们的台北西口圣王会义兴坛做我们的一个暂时的一个驻驾。好，那我们各位，我们所有的乡亲好朋友们可以看到了，我们现在我们的武将军现在暂时驻驾在我们的圣王会义兴坛。那也恭喜我们圣王会义兴坛我们的坛主龙哥，之后率领我们义兴坛的这些众弟子们，来，我们义兴坛的众弟子们，我们一起到我们的北港朝天宫跟洪雅炯夫堂前来进行我们的一个参拜。我们所有的弟子们，我们所有的弟子们，来麻烦到前面。圣王会义兴坛之后，台北西口圣王会义兴坛由坛主龙哥率领余下众弟子进行我们的虎爷参拜，祈求我们虎爷将军保佑我们的余下众弟子以及我们台湾公